早上好，千羽。我们每天早上起来都是不哭不闹，眼睛一睁就在那里耍，最起码耍半小时才起床，是不是？早上好 ，Good morning。我们现在一家6口，分了3个地方，我还有2个闺女跟我在县城，然后我婆婆跟儿子在镇上，然后我老公在山东。然后呢，龙俊前2天也生病，这2天我就在家里哪都没敢去。我现在要打个电话给我婆婆呀，问一下他们是怎么样子了呀。龙俊呢，因为前2天感冒在学校，然后就接了就没敢接回来，因为家里有小孩嘛。我现在打个电话问一下，打个电话给哥哥和奶奶好不好？哦，要起来啦，马上啊。喂，妈。龙俊好点没？龙俊松了大劲了，但是阳了。松了大劲就是好了，但阳了。做核酸了吗？昨天的吗？昨天做了核酸，阳了。哎呀，阳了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在家隔离呢。那你呢？我还在路上，我就做核酸，买了点菜。哦，那你一定要戴好口罩啊！那你有没有？你也做核酸了是吧？效果有啊。哦，效果有。那龙俊今天有没有做核酸嘛？他阳了就不需要做核酸了。阳了就不需要做核酸了。如果是好多了，如果让他一定要多喝水。知道。家里有没有消毒的嘛？没有消毒的，是不是？有酒精啊，其他没得啥子的。哎呀，我这里有消毒液，要把他那些衣服什么东西都给消毒，每次洗消毒，这样才好。但是那阳了暂时不消。哦，好吧。那你呢？你有没有什么症状呀？我什么症状都没有。那你在家里要戴好口罩啊。知道。不能大意啊，因为你本来就肺不好，身体又不是很好，免疫力又不佳。2个在家里2个人都戴好口罩。戴好了，我就是衣服没拿回来。干不起呀，那怎么办？将就屋头的衣服穿。哦，好吧，那你保点暖嘛，大概就这3、4天，你们在家里多喝水就好了，多吃些蔬菜水果。是啊，我还今天搞忘了买水果嘞。有没有钱了呀，你啊？我还有200-300块钱呢。哎呀，200-300块钱也不够用了，咋整呢？没事，我晓得找人借吧。好，行哈。到时间看吧，记一下，然后好了再说还的事嘛。好，可以。哎呀，哈气连天，一起床就哈气连天的，谁在抱你？压力姐一脸的疙瘩。王雨轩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龙俊阳了。这是好消息吗？真是的。告诉你一个惊人的消息，龙俊阳了，龙叔阳了。龙叔昨天晚上发了1夜的烧。天哪！怎么办哦？现在我们怎么办呀，宝贝儿啊？宝贝。看我们家没有地方放衣服，衣服全部堆在这个地方了，因为柜子特别的少。我现在要准备出门就拿快递了。现在我什么都不担心了。你看我们家一家6口人，4分5裂的，一个在山东，2个在镇上，然后我们2、3在县城。所以现在我一定要保证我2闺女，大闺女还好，特别是小闺女才2个多月，马上3个月了，主要是太小了。大人其实不担心的，因为我这2天状态没什么状态，就嗓子痒，可能是吹空调吹的，因为家里太冷了嘛，就给孩子保持恒温，所以嗓子比较干。特别是说龙俊阳了，我就好操心呐。为啥呢？因为他那天我去接的他，把他送到家里面去的。但龙俊呢好像是没什么症状，现在也就是嗓子不舒服，没什么症状。我现在都不敢出门了，但是我买了个消毒水、消毒液、酒精都到了，我现在下楼去拿一下，先换个衣服。以前从来都没戴过这个 N95 口罩，现在我恐慌了，这样出门都必须戴好 N95， 再戴个一次性口罩，能买我觉得还是买个一次性口罩吧，一次性这个手套。这里有柠檬，这个柠檬有效果。很好，买点。又到了这么多的快递，赶紧！我刚刚还买了个酒精消毒拿回家，给他消毒拿回家，现在我的手消毒。哎呀，你看我们现在多自在的呀！妹妹，
你看多自在的呀啊！哈哈哈，妹妹，好开心呐！老妈啊，妹妹有单眼皮，单眼皮，她有双眼皮都不错了。单眼皮啊，她有时候哭的时候，哭着哭着，大双眼皮子就露出来了。我看看单眼皮在哪里？现在肯定看不出来了。现在是泪霜。你看你那里手舞足蹈的，你看你爸和你哥那里多难受。我只要把那个小的给照顾好就行了。我们3个人几乎都不怎么出门的，除了我出去买点菜、拿快递的，其他地方我都不敢去的。话说早了，一夜过来我嗓子疼了。看我妹妹脸蛋红的，给我看看，她脸红扑扑的。哎呀，哎呀，姐姐抱着舒不舒服？可是外面空调吹的，妈妈也不舒服。哎呦我的妈耶，嗓子疼啊！我也是不舒服的，在家里我得戴个口罩，就是嗓子干，疼也还不疼，就是干了好几天了，今天有点不舒服，所以你要辛苦一点带下妹妹了啊！你不会是四肢无力吧？我没有四肢无力，就嗓子痒，其他没有其他的。是不是？不要造成恐慌，好不好啊？我婆婆就检查了核酸是阴性，农俊查的是阳性。唉，希望没事吧？是不是？这大人倒没有啥，主要我们家还有这个马上3个月的小宝宝嘞，我的天哪，可操心了。然后他爸还远在异乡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吃包药呗？我吃了药了呀，本来不敢吃药的，我今天都吃了。今天吃，你应该昨天晚上吃，今天早上就好了。不知道今嘞。天吃，腰线还得过一下。啊，哎，所以这2天更新视频都不及时了，因为我现在就用心把孩子给带好，所以就没有拍视频，一拍视频就分心了。这次最爽了，把你送到高铁站里面来了，陪你一起等车。不用我东西，回去呗，还在这家呢。行，我先走了，你注意安全，到了给我打电话。好。把你的手机不要调静音，好吧？老打电话不接，烦死人，够死人了都。啊。现在在农村也都是静音。对啊，你把你的声音全部开成有声音的，好吧？好。我去吧。这个出门了，广东那边下雨了啊，注意安全。广州也没下吧？下雨，人家说广州承包了全国的雨。真的。好，注意安全吧，我先走了，回家带千羽去。我不在这里，应该在这里好好陪着千羽，不要把他丢给奶奶、丢给姐姐、丢给哥哥的，然后自己就一会儿忙这个，一会儿忙那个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多陪陪他，人家都不要你，我在家他都不要你。那见两瞅。你看你不在家，他就要要我了。对，多陪陪他吧，拜拜。注意安全啊！龙女，电视关到，跟我露出你买套儿，快点。走，不要想在屋头跟我偷懒啊！你现在放假了，就应该出去劳动，晓不晓得？快点走，不想去了。对，完了，你还说你想打暑假工，你就相当于跟我儿去耍一样，你的车票在口里打好暑假工啊！不现实哦，不科学哦。这家伙跟我跑了1天，现在就不想去了，不得行，必须跟我去。送完我媳妇儿回来，然后昨天下午的话就是那个我姐家的桃子剩了有3、4筐在这里，然后我现在带着龙弟出去把它给卖了，看看这桃子还怎么样。哦，没有任何问题，可以呀。哎呀，我姐他们把小货车开回去拉桃子去了，今天只有开我这个红旗去卖桃子了。这个天气还有点像毛毛雨，一会儿时间就下去了1筐了。嘿嘿嘿，好在有我这个姐在啊！你不说话啊？东西卖给哪个？开箱我自己说开箱的时候啊，你要喊起来噻！我喊就喊啊！你看这一好好喽，我们就卖的差不多了，是吧？差不多。那4筐还剩1筐多点。看一下我们的战果，300多了。现在这个点儿刚好是吃中午饭的时候，大部分人都回家做中午饭吃去了。然后我们今天桃子也卖了，应该有300多块钱了，还是可以的。
然后再等等，这里还有一两箱桃子，也不多了。然后我姐他们一会儿可能还要上来，然后又有桃子了，下午可以接着卖。那肯定要卖噻，不想来为啥子？耶，你这也是不对的哦。做任何事情都要贵在坚持，对不对？坚持嘛，对你的嘛，对呀。那你先把它卖完再说呢。现在不是还没卖完吗？哦，对吧？你做啥子事情，你不能半途而废噻，对不对？桃子没卖完，先去我姐家把饭混着吃了，现在又去守着摊儿，再继续卖桃子去。我看你坐在这里脸浑身难受。肯定浑身难受。想回去了吗？想回去冲一下。能不能坚持啊？啊，你这个日不得行哦，对不对？做啥子事情都需要坚持，明白不？我带你出来的目的就是为了锻炼下你的耐心，晓不晓得？你还想回去了，不得行哈，陪着我。回家了。今天桃子卖了还不少，在这里应该卖了100-200斤吧。然后我姐他们又拉了一些上来，现在的话准备去县城摆了。这个地方的人该回家吃晚饭的都回家做晚饭吃了。龙津的话到半路又跑了，啥时候走的我都不知道。这家伙还是没有耐力，没有耐心，做事情有点急急躁躁的。最近放假了，我得多锻炼锻炼他，这样子肯定是不行的。还说想去打暑假工，这么没耐心，估计做暑假工他都做不了。回来这家伙就黏着我，你看，回来就问我妈妈呢，妈妈出去赚钱想给千羽买衣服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在这儿等哥哥啊，好不好？这小家伙一天，咦呀，那几狗爸爸哦，要过来，爸爸都快1天没看到你了啊。小啊，小马妞，今天在家乖不乖？啊，乖不乖哦？刚刚拿快递，见他妈给他买了个书包，背起来不得了了。爸爸看一下，转过身，好不好看？哇，太好看了！要上学了是不是？要不要去读书啊？啊，妈妈啊，书包都给你买好了，要去读书哦，好不好？爸爸送你去上学，好不好？啊，上学行不行？啊，上学可不可以？哎呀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你看，去哪里？上学去啊！哎呦喂，你看你个川妹子哦，吃的满嘴都是辣椒，辣不辣？来，快点，吃口饭，快点，吃口饭，辣，喝辣，吃口饭。你辣的他死命要吃，吃的辣，还好不哭。这家伙吃完饭一刻不耽误的就要拉着出门了。走，爸爸带你出去玩。停！看到妹妹啊，不准让她再让你买了啊！你看她有点急了，回来！你看这家伙耍赖了，不给买玩具哦！快回来，走走，爸爸带你去玩。不要，不准去，快去抱回来龙君。被哥哥薅着就跑了吗？你跑不赢哥哥是不是？啊？要有鱼，没得鱼的。没得鱼的里头，所以不要买那个哈。做啥去嘛？不准买。对了，这样子做的耍好乖哦，是不是嘛？啊，龙君，啊，你这2天的表现不咋个好哦。啊？你咋子嘛？跟着我们买桃儿没得动力的嘛？哦。为啥子？啊？说。没得工资的是不？没得工资就没得动力啊！
要不这样子，我陪你去找暑假工，要不要得？好几找吗？你想好久去找，我就陪你去找。我想拿那个啊？乐趣的组过后。拿热气筒子过后啊？那你没拿之前就跟到我和姑爷他们去买桃儿噻？啊，帮你的姑爷把桃儿卖了，怎么样？啊？啊，我看你这2天表现不怎么样哦。桃儿你要吃不嘛？桃儿？啊？哎呀，你看这家伙，一个桃子啃了一半了。还挺喜欢吃的这个家伙。一到晚上啊，这个地方热闹的很，你看那边好多人呐。哎，为点儿整点手艺喽。买的没羊羊哦，要要。过得凶，过得凶。哎呀，哎呀，你看，有模有样的。哎，这韩国也洗手了，快点。终于回家了，这家伙就搞了桃子，赶紧给他洗个澡。陈宇，哥哥给你洗澡啊。我洗过来。啊。你这大清早拿的啥呀？我这里买了一个烧棉我去，给我买这么花的棉袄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啊？好看。昨晚你在酒店睡得好吗？好呀。好呀。孩子不要我了吧？怎么办？我的天啦！回家以后就睡了吧？回家以后躺在我怀里就睡了，一声没吭。这么好的呢？在我那里哭了1个多小时。你的妈不行哦！实在是崩溃了。我觉得小孩啊，气性有点大，是不是？我没去广州的时候，他就不要你睡，晚上就要我睡。我那去几天呀？4天回来就不要我了。他爸，你昨天晚上说跟他们玩一会儿，我说我哄他睡，他1个多小时不睡哦，就哭。你没耐心。我有耐心。你没耐心。我有耐心。我跟你说，现在孩子他什么都懂，他就是不会说。他心里跟明镜儿似的，你知不知道？你对他要有耐心。我有耐心。你看，我跟你说，他平时手里要抓个玩具，我看你抱过来的时候手里啥也没有，啥他都要。我给他放个玩具，拿着回来，他就哈欠连天的。一到家我往床上一放，躺我怀里就睡着了。我还没有玩具，床上一堆玩具，你没看到吗？你那叫玩具吗？试一下。这是我第2件花棉袄。第1件就身上这件。好试一下嘛。现在是吗？试一下给我看。我先去买菜了，都11点钟了，快。走。他们不回来吃。不回来吃，我们要买点菜，一会儿要不回老家了嘛。他们不一定今天回来。到底回还是不回？所以他买菜不着急嘛。买菜不着急，我现在不去买，一会儿下午买啥？我们自己家人没有那么讲究，随便买。不是讲不讲究，家里没菜毛都没有，你说不讲究总得吃吧？不要买太多。我买了一只大公鸡。回家做柴火鸡嘛？你吃个菜嘛，太多了，吃不完，放在家里就蔫儿。素菜我就买了一个老公鸡，然后其他都是素菜，知道吧？你们弟弟妹妹来了，你不得热情一点，是吧？啊，你一天就随便，也不知道把我提一个，我提都提不动了。小讨厌。你要干什么？下来玩啊？哟，现在会走路了，不让抱喽。哦，来吧，去玩吧，啊！哎呀，给爸爸的啊，谢谢。你自己玩嘛，好不好？认识这是什么不？啊？慢点。来，妈妈牵着走。你看，他要找你弄个。爸爸在这儿。你要进去啊？你要灯开呀，你看呀。来走，开门进去。人家要进去，你懂不起是不？我懂不起。进去吧。我现在已经不懂他了，你知道吧？去吧。他已经不要我了。昨天你出去玩了一会儿，在家里哭炸锅了都。你看在家里哦，给造成啥样子了？现在有他了嘛？你收拾好他就来拿啊。你给他收拾2套衣服。我来给他收拾啥？我先把妈和千羽送进去，然后我再回来接你们。哦，谢谢妈。好，要不然坐不下。不是懒得跑，是必须要跑2趟。因为我们找个车呗。找车干啥呀？找车也没有车到里面，而且还死鬼的，还不如自己跑一趟。好，这不是怕你懒得跑嘛，辛苦嘛。没事。那你去吧。这个妈妈的药不能拿。给千羽收拾2套衣服。这是药啊，好，跟妈妈出去玩去了。
这是药药，这是药药。那个不能吃，宝宝，药药苦的，知不知道？人家都要骗你，我这家带还没你这家带好，你这家带穿的又干净又漂亮，我这家带穿的不好看。你这点小孩子记仇了，我就问你啊妈妈出去工作几天你就不要我了？给妈妈叠衣服在里面，宝宝别动。妈妈叠衣服，他直接爬出房门去。他现在我跟你说，你干啥他都在给你捣乱。你看我在里面熏肉，他跑来跟我一起熏肉，一身搞得脏不拉几的。哎呀！我现在先开车，先把他们娘奶奶给送回去，要不然的话一会儿坐都坐不下。拔菜，有头出去拔菜。上车。好，我们走。出发。跟爸爸一路。回老家了。呀好。你和奶奶在家等爸爸啊，爸爸去把妈妈、舅舅、小姨他们全部接进来陪你玩，好不好？啊，来，哎，慢点，哎呀，不要的，车脏，车脏，走去里面找凳子坐，好不好？去吧，去找奶奶哈，去找奶奶。看吧，弄到家都已经天黑了，月黑风高。是的，你看这一箱东西，我们把他们带到山里来，我们今天晚上开车走了，把我老金吓死了都，生怕把他带到那里，不给他回去了。哪有那么吓人呢？你没看我前天一个人在家，我觉得还自在的很呢。哦，哎呦，爸爸才没离开一会儿嘛。哦，没事啊，来，成功的不要我了吗？啊，帮爸爸提东西啊，我们提到房间里面去放着啊，走，跟我们提到房间里面放着。衣服过来了。哎呦，他不要你。哦，好的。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做的腊肉，尝一下。今天晚上让我妈煮了一点。是吧？这个香肠似的，好瘦啊。这是那个猪腿肉掉的，这么小一坨的，我就感觉是。啊，挺好吃的。哦，宝宝你可以吃啊。奶奶就要给我们炒菜吃了。那每天就炒个菜，你看。妹妹啊，弄点胡萝卜给她吃吧，弄点西红柿炒蛋吧。妹妹吃点西红柿炒蛋呗。我哪知道？啊，现在要你了。抱啊！对，让妈妈抱抱你，好。还是要的嘛啊！跟爸爸拜拜，跟妈妈去玩着。那跟爸爸拜拜。这么多肉还没吃啊，这个。要是熏好了，先要放几天啊？哦，要放几天才有腊肉味，是不是？对呀。咬一口。把它放干一点。咬一口吃肉，还有挺多。人家这腊肉有我们千羽的功劳，好不好？哦，他也在熏啊。对呀，我说你熏腊肉，没事就过来调皮捣蛋的。哦，你帮爸爸熏的对吧？行。快来，大家来吃饭了。今晚没啥菜啊，就将就一下。哇，这么多菜还说没啥菜。主要是回来的太晚了，知道吧？千羽，爸爸来喂啊，爸爸吃饱了。给爸爸喂。换爸爸了啊，你去吃吧。啊，来，爸爸这里来，爸爸喂饭饭好不好？这会儿他要妈妈了，你看。天啊！不要爸爸喂，让妈妈喂来。来擦擦手嘛。啊，妈妈喂哦，不抢。他只是生气，他只是昨天只是生气。他只是气你，知道吧？气我没带他就。你也好好带他2天就 OK 了。今天晚上我教你怎么哄，好，一会儿我教你怎么哄，很好哄的。现在要睡觉了，要爸爸了，是不是千羽？啊，你玩嘛，听儿歌好不好？听够了就爸爸哄睡觉好不好？哦，要妈妈，哦，要妈妈，哦。今天晚上要妈妈了吗？哦，要妈妈了。你背他给我背前面。我刚刚往那里一坐，他打我。你那个白眼狼。啊，立正。拜拜。啊，立正。我走了，爸爸走了，拜拜。哎，穿新衣了。哦，穿新衣服啦！这个是小姨给我们买的新衣服，对不对？哇，哎呦，我去！现在会爬了。狗都嫌弃你啊！对呀，到处蹭呢。好看，好不好看？我用的这个是完美零食的这个系列，因为我已经40岁了嘛，所以呢要稍微用高端一点的。
完美其实主打的就是抗老抗衰，是不是啊？可能是因为我胖，你还看不到皱纹，是不是啊？你老是这样笑，眼睛都你皱皱的了。你看看，就一条纹，你看到没？反正这个东西呢，你说护肤品嘛，它只是护肤，它到一种保养的一种作用。但是呢，到了这个年纪了，就要用这种类型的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头发把它拿下来按上。我用的就是这个，然后它是怀孕和哺乳期都可以用的，像美白淡斑的那种属于功效型的，就怀孕就不能用。用完以后，然后用这个，别这样子。呀，这个地方正好，它对的不对眼睛，它就没有震动的声音；它一推到皮肤，它就知道就有声音了。这个叫小红笔，这个我们那天在实体店看398，啥也没有。然后呢，我们提前到广州这里来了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那个完美总部多谈一些机制，好不好啊？赶紧，我要拾到准备出发了。这打扮是不是不像妈妈了呀？不像妈妈，像什么？你本来就是妈妈。不像你妈妈。天宇今天穿新衣服了，这个衣服是他舅妈还是他小姨买的呀？好好看啊！这个衣服买太贵了，我昨天晚上洗，看到里面的票200多。我们千羽从来没有穿过这么贵的，除了冬天那件羽绒服买了200多。你们是经常买的，不是偶尔买。我给他买都是几十块、70、80的那种衣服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好看，是不是美？婴儿嘛。看我们今天穿的像小姑娘了，对不对？这跟妈妈又要出去工作了，好不好？广州这边的天气真的是非常的热，就往那里一坐是要汗漉漉的，所以我们小天也别穿这么少。下车太磨叽了，人家师傅差点把你撂路上了。他把我忘了，还以为我在车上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到完美这个公司大楼了。看到完美了吗？啊！小小打工人又要干活啦。走了，我们从小就对化妆品有了解，好不好啊？他长大以后对化妆品就熟了。人家说小孩不让进的嘛。小孩不让进啊？我问一下那个门卫。哎，你好，我们可以进去吗？啊，对，小朋友也可以进是吧？小孩我这里抱着的他不会走，那可以，会走的就不让进，不会走的可以抱着可以进去。啊，走吧，那就。会走的不让进，会到处跑。完美总公司非常热情啊。那宝宝怎么办呀？宝宝可以进去，他说不会走的可以抱着可以进去。那就往上走吧。哦，真的。但是那个我们宝宝就不要进2楼了，因为2楼有一个房间刚装完修，我们直接宝宝进去，然后宝宝去直接是我们4楼就好。因为宝宝还要奶。走吧，你好，来看我们要看一下。走吧。好可爱。哇，看一下，这是完美的发货的地方，这么多。你的爸爸在这个地方啊，那里全部都是刚刚才装修过的，味特别大，在外面待着。这一套多少钱？这一整个的。哦。那是最好的，都给你拿来了。这个吗？这新品，这是哪个系列的？这个叫重组胶原蛋白双胶原系列。哇，这一次有这个是那个柜台上有，是不是？对的，买上很贵。线下里面有卖的，我们那天去线下看到了。好喜欢用这个。小金针，对，我特别喜欢用小金针。研发部的副部长，我们这个是你们完美的副部长。对的。这都是完美研究完美的吗？这只是一点点，只是研究重组双原蛋白这个小队，就是他们几个专门研究这一块。只是一点点，还有很多。别的人他每个人负责的不一样啊。对，并且我们这个胶原蛋白是联合了暨南大学整整研发了17年才研发出来的，无数次失败的经验，铸就了今天的胶原蛋白再生。然后这个是人体吸收的，这是基因提取，对的，基因提取出来的跟人，它是再造的，它是你看，它是一步一步的，第一步研究成这里，第2步研究到这里，第3步才可以跟肌肤
直接擦可以。这里会吸收的更好。对，它皮肤和人体这个是一样，这个是可以做到吸收的。对对对，这里是一跟我样的，们没有这里是可以吸收的。所以敏感肌都是可以用的，17年的专研。对啊，对敏感肌，还有红皮，还有非常换季，还有角质层薄，头也是特别好用，因为我是这样的嘛。就是尤其是那个覆盖面膜对你的红。宝宝睡着了，哇，睡得好香呀！天哪！明天就是我弟弟奶茶弟这个账号播的这个完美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。我们所有的品都看过了，其实也不用看，为啥呢？因为完美所有的品我们自己一直都在用，用了好多场了哈。对，我们已经卖了第3场了，而且它的所有产品我们都在用，确实就还不错。你看这里所有的货全部都是打包。整装待发，哇！完美的这个公司好高大上呀！听说完美这个公司要搬走了，是不是？重新修了一栋大楼是吧？对，也不是搬走，是我们工厂扩建。哦，扩建是吧？是的。这个有感觉有点年头了，这个。这小娃娃睡着了，走吧，我们回去吧。他可累坏了，他最累的，到这里就睡着了。哎，我们现在终于回来了。他们都没有吃饭，也就是说现在已经4、5点钟了，他们都没有吃，只有我一个人吃。对，1天1顿，我1天2顿，我手机摔坏了。我就看你这个手机好像有问题。干嘛坏的了？手机摔坏了，你看吗？你让一万站那，你看。他手机，你看这里。这里坏了。摔坏了。是吧？就摔坏了。我就感觉怎么手机有点问题。摔坏了。这么晚了才开始吃饭。饿死宝宝了。啊？饿死了。我们再起晚一点嘛。你感冒了吗？嗯。走。谁感冒了？龙君。感冒了喊奶奶给你弄点药，好，把身体搞好，本来是最重要的时候，最关键的时候，好。我过2天就回来了，下个星期我回去，这个星期、下个星期我就去解决了。我这是科技都没整过你这原装的。你在干啥？我老给买了一双鞋，这鞋好好看啊！你刚给他买了鞋，你又给他怎么样？买了鞋，这个鞋好不好看？啊？还好吧？不是，你不是挺喜欢这个颜色的鞋吗？他不穿给我穿。他不穿给你穿，你看他那几双鞋已经穿坏了，感觉他这么大的孩子穿起来废得很，是不是？好不好看？啊？这是4几的，我已经忘了，好像42的，穿42的吧？刚好跟我的一个脚。他不喜欢，我喜欢。可以试一下，看大小如何。喂，你给他买了2双鞋喽？中考嘛，马上要考试了，觉得他这个鞋挺好看的，我就给他买了一双。哎呀，但是话又说回来，这个鞋好像不太适合我，太年轻了。适合他们现在小年轻。香蕉在哪里？快，香蕉找给妈妈。香蕉，从来这个东西贴在这里就不学的。昨天晚上我进来，他就指着那个哥哥，他就把哥哥找出来了。哥哥在哪里？把哥哥找给妈妈。哥哥在哪里？你看，这转好，哥哥在那里，哥哥在那里，去找哥哥。哥哥在哪里？哦，哥哥在那里啊！那里有没有哥哥？这里有没有哥哥？哦，哥哥在那里啊！你看这，哦，哥哥。你喊哥哥嘛？你喊哥啊！大点声音喊啊！对，哥哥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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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哥哥哥哥给我们喝完了没有？喝完了给他喝，你看，把他喝完给他。对，哥哥不是白叫的，不要哥哥叫奶。哥哥给我们，没事一点给他没关系的，他只擦一下给他，他不得要，你大点声音喊哥哥没听到，哥哥，哥哥擦他给你，哥哥擦他给你，怎么办？哥哥拿了一瓶给你，是不是？
你不能喝啊，你喝了不能喝酸奶。啊，小奶奶给你插去，小奶奶帮你插去，小奶奶帮你插去啊。他求人求的好难是吧？啊，好喝吗？给妈妈喝一口来，来给妈妈喝一口来。给妈妈喝。抠门。妈妈那个大好喝。给妈妈喝一口来，来喝一口，喝一口。他才舍不得嘞，拿到手里的就下不来了。啊？拿到手里舍不得。龙扣扣，来给妈妈喝一口，来龙扣扣。喝了你休息一会，把你的恶心给连在嘴里直接。把你吹过来。你再穿一个卫衣在上面好好看，穿个卫衣很搭，好看是不是？可以。我本来想给他搭一套的，他的 O 型腿现在就不给盖住了。他老爱穿那种裤子，显得 O 型腿好看。我走了，我看你 O 型腿了。看不出来了，你看。真看不出来了。一点看不出来哈。我再给你买了一套吧，他还有一个那个衬衫，好帅呀！我看到的。这两个哥哥带着妹妹到处跑。佳佳呢？背怎么有啊？哦，哥哥带着你玩，把他放下来嘛，他下来，等他跑跑嘛。把裤子给他弄一下。你有咋子回事嘛？啊？就是脑壳晕气的嘛，这个把哪里伤到了？其他没啥子问题的嘛？有没有想啥子呕吐啊这些的？没啥子这种，就慌就晕，就吃了啥我在那坐起。就晕的3点啷个打牌，我说好晕了，我在那儿坐了好久。你休息下。坐了多久了？你一直拉着我干什么？啊？跟哥哥他们去玩啊？他奶奶今天又喊头晕，估计又是老毛病犯了。去看一下奶奶，奶奶不舒服，好不好？去关心一下奶奶，好不好？走，我们去关心一下奶奶。走。吃了有生活点没有嘛？哎呀，好喝酱酱了回来，吃了有。你感觉怎么样？我问你。就是晕气，他心头啥子都没得。就是晕。啊。你出来就睡会儿嘛。听到吗？你看有啥子不舒服，你跟我说，该看就去看，不要在屋头拖。但是又越拖越严重。我这会儿了，就今年我就是脑壳晕气，他也没啥子嘛。好嘛，没啥子你就先休息下。今天回来刚好有空，把我这个眉毛去补一下。我这个眉毛好像不怎么上色，你们好多人都说我这眉毛没有做好，其实是我自己的眉毛本来就有底色，这个红色，所以这个眉毛不好。正好快到1个月的时间了，我去补一下色，能行就行，不能行就算了，因为我自己不怎么会画眉毛，画不好。这个眉形往下压一点，会不会更好看一点？那个刚刚好的吗？对，这个应该还可以，特别是这边。看我这个眉毛，王雨倩要不要做个眉毛？我不做。对，还是不要做，做眉毛感觉显得老气。你看王雨倩这个眉毛长得好看，是画的，长得要好看一点。我这个眉毛没有办法，我在我18岁吧的时候。我自己做了一个那个挑眉，80后的应该都知道，就是那种蓝眉又挑，看起来特别特别凶。我洗掉的，完了我又做了，所以我这个眉形没有办法。刚刚做好的可能有点粗，过2天消肿了就会好一点了。今天晚上又有人请客吃饭，我感觉来到四川，本来你说请别人的，就要别人请你的。我们明天晚上请别人啊！哇塞，这天天都吃吧，着不住啊！我的娘哎！今天晚上是请别人的，但是别人有其他安排，非要叫我们不去还不行，所以我们就安排。你有叫不要脸，还不行，这话是不是有点不要脸的姐夫啊？你不要这么恶心行不行啊？哎，你不懂。我不懂。妈妈头晕好点没嘛？没事了。啊，好了。上车吧。看我的眉毛这个好不好看？还是觉得画的好看。是弄眉毛了吗？关键是我手残呀，我画不好呀，每次画的时候特别难看。那你闺女给你画吗？我闺女不可能天天跟着我画，对不对啊？是不是？也没我的眉毛好看。你天生丽质了嘛？我这是后天改造过的，我这是科技都没整过你这原装的。
我说我这个科技脸都没整过，他是原装的，满脸科技，眉毛是做的，鼻子是做的，眼睛还和好多年做的美瞳线，现在消了。我这就整一下，再把这个嘴巴做一个缩唇术，这个再打点那个玻尿酸。不是你把它整成明星上头，我都不认得到你了。不是我怕你配不上我，还是算了吧，还是就这样吧果然是过来吃大餐的嘛啊！拜拜。这里的书记可真好，给他们春招商引资了。在谈正事，我们在忙着吃。对，这个书记给他们村上招商引资了，就种植，就好像种植那个红景天，一条龙服务的那种。对，也可以开花，还挺好的。回去跟你们村书记也回去招商引资一下。我们那地方给我们村也种点嘛。我们村上水都没得吃。他们村上水也成问题，但人家要打紧了，挺好的哈。好羡慕为村民办实事的干部才是好干部，是不是？我们来蹭饭的。我想等一下过来去这里睡着了。我想去把我这个头啊染一头黄毛，怎么样？是的，因为我头发黑色的特别容易油，隔一天洗，天天洗的烦死了。这就把我这个指甲做一下，几年没弄了，好不好啊？去吧。我在家带妹妹睡觉啊。非要把我们吵醒，舒服了吧？现在白天不能睡多，是已经睡个把小时了，睡多晚上又要睡得晚，是不是？个把小时够了。对吧？妈妈要去染头发，你跟妈妈一起去吧。等一下，我再给他约一个药浴，你带他去泡个药浴吧，啊？你带他去吧。我去弄头发。你去弄呗。我弄头发就没有带他去泡药浴了。你染个头发要半天啊？好像一个再做个指甲呢。个把小时顶他天了。再做个指甲呢，你看那指甲，你看那2年没做过了。你带他去嘛，来喝水水。嘛。主要就是不要去抓头皮啊，抓头皮，如果抓伤的话会有刺激的。反正就特别油，可烦了。这个冬天很容易油。我这个发梢还是我2年前染的。对啊，你看时间越长的话，它就会很容易泛黄。因为发尾是每次吹头发之类的，它有分叉之类的，它就很容易泛黄。我头发分叉还好，这个还是我2年前没怀孕之前自己在家里染的。但现在药膏我没买，算了，就到理发店来染。妹妹，你跟爸爸去哪里玩啦？我给你买瓜子吃了。我让你给他买香蕉吃，买了没？手里面拿着的。吃了没嘛？吃的差不多了。抱下来走走，一直背在篮子里坐着。好臭啊！这么久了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这个头发，控油的洗头膏我也用了，晚上我也很少熬夜。看我头发现在染完的这个颜色，感觉好像有点黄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我刚洗完头，感觉就油。我这个头发不知道咋回事，油拉拉的。看这个头发好不好看？好黄啊！好黄啊！可能镜头里面看到有点黄，其实好像也没有那么黄。你这样看这样子没那么黄，对不对？发尾肯定没那么黄，但头但是顶上头顶为什么这么黄啊？不晓得。泡完以后头发应该不会那么油吧？要不然我每天洗头可烦了。走吧，我们去买点那个虾回来吃吃好不好？做点捞汁小海鲜。哎，你在干什么啊？拖着一堆啊？走吗？这点捞汁小海鲜，天天都吃你这里的回锅肉。你想吃点虾？爸爸，来喊爸爸，喊爸爸。这，这，这。要不要？那小海鲜你看吗？还是我好呀？想吃海鲜呢。嘿嘿，省一点手续嘛，都是活的嘛。都是活的，死的用分掉了，是吧？里面还有。那多少钱一个？2块5一个。鲍鱼。鲍鱼咬不动，鲍鱼。这玩意还有。哇，好大的螃蟹呀！啊，妹妹，哎呀，买鱼吃一下。买一只回去吃一下呀啊！大眼睛饽饽，
这多少钱一斤啊？178呀？不是，太少了，这个锡纸。捞出来看一下有大不大？这一碗10块1斤。吃不起吗？你拿起来看有多大呀？我看看。在我们江苏卖这个是卖20多块钱一斤的，对，这里卖就要贵。来到四川吃这个虾呀，海鲜贝壳吃不起，就买了一个那个蛏子，蛏子在我们那里几块钱一斤，这里25块8一斤，太贵了。然后随便买了点，80、90块钱，还没舍得买。那个说之前我在江苏买最大号的才80块钱一斤，是不是？60。我那个说我在说之前买那个最大号的才60块钱一斤，这个地方小的都要98一斤。下次我去江苏我带点回来。哪里？去爸爸那里，我们不出去玩了，我们刚从外面回来。去爸爸那里，你看我要放回去。他就是怎么走都会走，就是不敢走。那一天我直播的时候跟人家讲，哎，过头了吧？哦，没事，撞到头了。哦，没事。那天人家说了，他走路用那个刀在他面前比划，砍2下，说他就敢走路了，真的假的啊？他拿刀过来，在他面前给我砍2下，划2下，看他划完以后他不敢走。快点把刀拿过来。来，妈妈来，来这样子砍是不是？你看，来这样划2下是不是的？呀，他一点都不怕，呀，是不是这样子弄的呀？这样子，刀不能弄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下次然后走过去。去吧。跪着来干嘛？别到过年了，跪着里边儿。这个要怎么做？怎么做啊？就用水煮出来呀。这个放点盐那里，先把它倒在里面，放点盐，给它扒一下，把里面的沙都扒掉。这里面有了。哦，那可以放点盐，把它煮熟就好了。我把这些壳都给它剥掉了，这样省一点那个汁。哇，这个颜色看起来好漂亮啊！还要加盐吗？放这里。鸡精，再放一点。那这个入味了。快来尝一下吧。放点酱油在里面。放了。这个吃了？可以啊。尝一下吧，都可以吃。荤素搭配。这碗有点丰富。妈妈喜欢吃咸菜。看我多幸福呀！你看。他爸给我剪指甲，他也要给他爸学，一样给我剪，不剪还不行。哇喂，你这是给我剪指甲的吗？啊？我甲沟炎，疼得很，真的哦。